好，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萧春老师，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。台股今天是期货结算，那今天期货结算目前看起来表现还可以了，我们稍微看一下，因为今天的指数前半场大致上的平盘附近震荡，那刚好拉高，现在又压低了，指数空间不大，大概涨了30几点了。那期货结算这个样子应该算还可以啊，因为没有看到比较大的一个压力。但今天这盘有一个特色，特色在哪里？重点在哪里？你看一下这个东西了，现在成交量1800嘛，你预估到收盘呢大致上是2400左右，量急缩，量急缩你可以解释成卖压不重，但是你也可以解释成什么？好像那个买盘已经不知道跑去哪里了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又是期货结算，那今天期货结算大致上呢会比较偏向全指股的多空交战，那因为你量比较小，所以呢，你全指股还稍微有点撑，所以呢，造成台北股市呢，今天看起来没有入线大跌，没有什么压低结算。可是呢，台股近期的盘势，因为它昨天破月线嘛，再加上昨天的美国股市呢，还在继续跌嘛，你看哈，这个都还在继续跌嘛，所以呢，台股要怎么去解读？好，那各位，我们还是依照我昨天跟你讲的内容，我们再来延续了哈，怎么样去推演这个盘它最佳的走势，就是最合理的走势，这样对你才会有比较大的帮助了。好，我们来仔细看了哈，因为美股最近会跌啊，一年跌两天了。那会跌其实有两个原因了哈。第一个原因在哪里？因为前几天有说嘛，那个病毒的关系嘛哈，那英国的那个病毒数有可能会冲破100万了，好，所以它升级。那我昨天上节目也跟各位讲哈，看起来都是轻症，可是呢？Omicron 第一例的死亡啊，造成英国首相说要摒弃是轻症的概念，所以这个变化到底会怎么样？市场上没有人看得出来了，所以呢，到这个时间点还是受到变种病毒的影响。好，那这个东西也是在我们的范围之外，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去解读这东西了。那我们还是从国际金融的角度里面来去做推敲。好，除了变种病毒的因素之外，我这两天有跟各位讲，我就说。这个礼拜要特别注意什么？就是说跟通膨有关的东西啊，它现在还是在影响这个市场嘛？那有没有办法减轻？好，我们来看了哈，因为昨天美国公布第11月份的 PPI 啦，生产者的物价指数年增9.6%，那这个东西呢，它在持续在创新高，有没有？好，那各位记得上个礼拜五的时候啊，公布 CPI 嘛。那是叫做消费者物价指数，那时候呢 ，CPI 公布出来之后呢，40年来的最高。可是那时候呢，美国股市没有跌下来啊，为什么没有跌下来？我记得那时候我礼拜一就跟他讲，为什么没有跌？因为大家认为说啊，应该就在这里就是高点了，好，这里就是高点了。可是呢，昨天 PPI 一公布出来，因为一个是生产者，一个是物价者，那你物价，你生产者的物价指数往上冲啊，这就代表着什么？就是说。你生产者到时候呢会把这个涨价的部分呢转嫁给消费者嘛？那如果说你现在整个生产者的物价它一直在往上冲，你要转嫁给消费者，那我问你们 ，CPI 怎么会跌呢？还会再升呢、啊，对不对？那可见的当时美国市场的解读是错误的，所以就造就什么？昨天的美国股市哈涨不上去，跌下来，有没有？涨不上去，跌下来。好，那现在重点来了哈。那既然目前看到这个通膨的问题，它一直都还在延续当中，那当然了，大家比较担心啊，美股会不会继续跌啊？会不会影响到股市？好，这就是关键。好，这就是关键。好，那各位，昨天我在节目有跟各位讲，是不是走空？到底走空了没有？我要怎么去研判？哦，昨天我有提出三个很重要的。重点有跟大家做说明了哈，其实这些重点呢、啊，都是我们大致上在这一个多礼拜以内，我们在跟各位去讲解的一个重心了哈。其实这个盘哈，我们在那个礼拜一的时候，上个礼拜一，今天14号嘛哈，12月6号我就说后半周会面临转折的关键。结果你注意看嘛，台北股市从礼拜三开高走低之后还在那边盘嘛，那时候市场都还跟你讲啊，什么18000啦，什么20000啊，讲到现在为止。跌下来嘛，没有跌很多、哦，
没有跌很多，但是问题是这个一破月线一跌下来就代表什么？你大概这一个月买进券商，很多人都是套牢的，很多人已经开始在担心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跟他讲啊，你这几天会听到很多老师跟你讲，上个礼拜的时候还跟你讲，这要冲万八，这要冲两万，你再不买你来不及，你看我的股票涨停板，到今天为止会怎么跟你讲？哎，你要多保留现金哦，我这盘不太对哦，所以呢，操作上面你要保守一点哦。同学，你想想看啊，这几天这样的盘，你自己看就知道了啦。该怎么做你也觉得不太对劲了嘛？你一定要等到说，哇，这个市场发生了变化，再有一些老师跟你讲啊，你这里要多保留现金，你这里可能操作要保守一点，持股也不要太多。我之前就跟你讲过啦，这市场上面一堆老师，他没有比你厉害啦。所以为什么十几年以来到现在为止你还在找老师，一个换一个嘛，就是因为都是这样子讲啊。好，所以呢，我那时候有跟大家说过齁，上个礼拜一就提醒各位后半周你要开始注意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那时候我提醒各位嘛，转折有几个关键，好，这都是跟国际金融有关啊。好，所以股市涨跌都有它的道理在。好，不是那么看涨啊，跟你讲啊，要往一直往上攻，要攻三万五万的。啊，跌下来又跟你讲要保守，这样操作没有什么意义，好吧？好，我们来看哈，那到底台北股市是不是走空？有没有会不会有走空的风险？昨天我提出三个重要的关键点嘛，第一个还是跟通膨有关嘛。那刚刚我们看到了、啊，你 PPI 指数一直往上攻啊，到时候呢，你生产者会把那个物价涨幅啊去转嫁到消费者身上，所以你 CPI 也跌不下去了。那当你这个东西一直在往上冲的时候呢？它就会影响到美元的走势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先看美元了哈。你看哈，美元有没有跌下来？跌不下来啊，是不是？可是呢，会不会影响到股市？我昨天怎么跟你讲？我昨天有说什么？因为美元这一波之前受到病毒影响，稍微震荡一下，可都跌不下来。但是我昨天有跟大家讲啊，我说这个点很重要哦。这点多少？96.5592。好，96.592。昨天的美元已经来到多少？96.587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差一点点？对不对？如果说你让美元啊去过这个前面这个高点，我跟你讲，这个高点就不守了啦。当美元再往上冲的时候，下一波就是冲百了啦。你说啊，美元会不会继续再涨？你看到、哦、最近公布的 CPI 跟最近公布的 PPI 都跌不下去啊，你通膨一直在啊，你没有办法解决啊。所以呢，现在市场还在等什么？你联准会这一两天的会议，它公布出来之后啊，它是不是加速去缩减购债的规模？会不会赶快急动，然后呢，赶快要做升息啊？原本市场预期是明年大概六月份再开始慢慢升嘛，搞不好会提前哦。好，如果说有这个讯息出来，那我跟大家讲了，美元怎么会跌？美元一定冲上去的啦！啊，当这一冲上去的时候呢？你看我节目，你应该有这个概念了，我就跟他说过嘛，美元太强对亚洲市场是很不利的。好，所以呢，这是第一个关键，是不是走空？先看一下美元嘛，如果美元太强的话，你就要注意了。好，那个震荡会开始加剧。好，第二个呢，就是跟国际股市有关。什么叫跟国际股市有关？道琼嘛，哈，目前还在守在月线嘛。可是我这两天我怎么跟他讲？我说。你要特别注意哦，高科技股不可以随便乱破季线哦。昨天是不是用跳空的方式跌下来，季线又破了嘛？好，那现在重点来，你说老师啊，破季线怎么搞？今天没有大跌，好，原因在哪里？就是说，因为它的季线跟半年线比较近。那你现在呢，破了季线之后呢，现在等什么？啊，你到底这个前低会不会失守嘛？是不是？你第一道关卡已经跌破了啦。那如果说你前面的半年线跟前低这个位置如果失守的话，你想想看啊，我们现在推演啊，你不要说啊，我怎么跟你讲你就全部相信，很多老师就像他讲的东西你都全部相信，合不合逻辑嘛？那我问各位一个问题哦，如果美股破了半年线，连前低也破了，它就这样跌下来，是不是？对吧？啊，台北股市会大涨，不合逻辑啊，是吧？所以呢，第二个重点在哪里？
第二个重点说，他已经破季线了，他现在离前低也没有说太远了，所以你现在要预防什么？这个盘哦，高科技股会不会破前低嘛？那这一破前低就麻烦了，这代表就是说，你上面能够大套牢的筹码区已经出现了嘛？是不是？这一定会影响国际股市，一定会影响到台股。好，那再来，礼拜一的时候，我提醒各位嘛，我说本周要提防台股破月线，对不对？台股的破月线啊，但是关键点在哪里？我礼拜一就跟大家讲啊，这个礼拜的关键在哪里？在费半，是不是？你看嘛哈，费半十一月以来就开始这边走区间，有让你看到上去了，上去又马上下来。好，那现在重点在哪里？第三个，台股是不是走空？费半蛮重要的啦，因为它影响到台北股市里面权重最重的半导体产业个股。啊，如果说你半导体产业的个股都在跌，你台北股市撑不住了，你去买什么航运钢铁也撑不住了。甚至有些钢铁类股要创波段低点哦，好，这要注意了哈。那你仔细看嘛，昨天我怎么跟大家讲？我说嘛哈，前低的位置在哪里？11月26号嘛，低点在3735嘛，对不对？昨天收在哪里？3794嘛，所以大致上差60点左右了。那你去想一下嘛，如果说你今天费半的走势呢破这个低点，这上面就套牢头部出来了。这一跌下来，它月线也开始下压了嘛，是不是？好，那还有一个重点哦，如果说连费半之前比较强的都破了前面的颈线的低点，所以高科技股在这地方半年线前低一定有撑，不合逻辑啊，是不是？所以咧，三个重点嘛，一个就是美元嘛，美元会不会过前高？差一点点。高科技股会不会破半年线跟前低？只差一点点。费半它会不会出现做头完成出现下来？目前来看也是差一点点，所以我今天测标就写了，那个空方的讯号它正在加重当中，只要稍微一有闪失，那对台北股市一定是有影响的嘛，不是吗？所以我说我们慢慢去做推演了哈。那现在有一个现象就是说，因为你现在啊，不管是美元的压力，就前高那个压力，都只差一点点。或者是呢，高科技股或者是费半前面的支撑，前面的低点也只差一点点。通常在技术面里面来到一重要的一个关卡区的时候，除非你那个国际金融出现很大的变化，好，出现很大。什么叫很大变化？就比方说，联准会跟你讲说，明年不要说第一季啊，明年要赶快升息，第一季以前就要赶快升息。我讲那就惨了啦。不过基本上是不会了，大致上应该是我预计了，三月份以后开始要出现升息的动作，应该是几率比较大。好，所以呢，如果国际金融没有出现什么太大变化的话，短线上面哈，你来到前低还稍微会有点震荡。你来到前面那个低点的位置区的时候，还稍微会有点震荡，但是这个震荡呢，并不足以化解它这个空方的压力还在加重当中，因为你通膨化解不了。所以你说台北股市要怎么看？好，各位，我们仔细看哈。台股怎么看？你看哦，很多东西我都是提前跟你说了，我只是说很多东西你是还没有看到，但是我所看到的东西，我就在节目里面跟你讲。那我也不是忽多忽空，没有变来变去嘛。那我说你是不是会员，我无所谓了。我只希望说你今天看我的节目，我能够帮得到你了，好。所以呢，11月25号的时候，我就跟他讲嘛，通膨加剧。那时候我说12月台股上旬会破月线，我那时候画的线是这样，我说你破月线会不会马上跌，还要看当时的国际金融的变化嘛。如果说美股在这个时间点它来到前低的位置区的时候，那个紧重要的支撑区没有马上跌，还在那边走震荡的话，我说顶多台股就是走区间嘛，是不是？但是因为你通膨没变呢，啊，你后面的一些重点呢，一些国际金融呢，在这个时间点也不可能扭转，所以接下来后面还是要提防什么，它会不会跌下来，是不是？所以我的看法就这样，台北股市空方讯号在加重，因为国际股市的关系啊，那这些东西一加重的话，可能短线上没有马上让你看到，哇，这个马上跌，可能会稍微盘呐，哈。可是你去想一下，天量都缩了。你在盘的时候，你顶多个股表现，
但是当你量都缩的时候，你不可能一堆股票表现嘛，所以你要提防哦，这里不要越买越多，不要给自己去找麻烦啊。前面的万八你已经套一堆了，套到现在为止，搞不好很多股票你还在等解套啊，你还要继续套吗？二月一号过年了，剩一个多月而已，一个半月而已了。如果你今天股票你今天的资金全部套在里面，你要怎么过年？我不知道，但是你看我节目，我会让你有收获、啊。所以这个盘，我就之前有跟大家讲过哈。像我比较担心的就是国际股市、国际金融的变化，所以呢，我上个礼拜五的时候，我就有跟各位讲，我说十二月的风险未必比七月小。七月在这里嘛，那时候我就叫你卖股票嘛，你还记得吗？接近万八，我说你赶快卖，赶快卖。我那时候还跟你讲说破万七就血流成河嘛，那时候你在笑我啊，啊万八人家看两万，你还跟我说破万七，怎么可能？好嘛，你看到了嘛，还打到16162点嘛，是不是？所以当初你能够避开不是很好。那现在这个盘前几天上个礼拜就跟你已经跟你预告了嘛，对不对？我说你要小心啊，哦，不要每次啊高点都有你的份，跟那凌迟一样嘛，一块肉一块肉一直割一直割一直割嘛，你有多少肉可以割？那为什么我说这个位置区跟这个位置区相比，它的风险未必会比这个小？所有的关键就是在国际股市里面，所以最近的盘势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好，不要乱买，盘有可能还会稍微再震荡一下。那这个震荡一下呢，它还多多少少还有一些个股会表现，但这种个股表现呢，也不代表说你可以拼命去追啊，你懂我意思吧？好，所以我们在整个上半段单元哈，我们把我昨天跟你讲的，到目前整个盘势的发展，跟我车标写的空方讯号正在加重当中嘛，没有化解啊。那如果说如我所分析的内容，我问各位嘛，你要怎么做？你觉得要怎么做？毛起来买，拼了啦！每天都有标股啦，昨天就跟你讲啊，够狼走呀，够狼搭哦。你的老师没有比你厉害到哪里去啊？你要把你的资金全部压在这地方的话，我还是建议你啊，快过年了，好，稍微留点资金，这地方再看后面情况嘛。股票要赚钱，其实都有机会了，好，不是说叫你每天都要冲，好吧？盘势解完之后，就是操作的部分。那至于操作要怎么做，这东西我待会再跟大家做解说，好吧？我们稍微休息一下，待会回来。圣诞铃声响，礼物三个来，好礼一帮你出一半，好礼二开红盘起算，好礼三神秘礼物。韵达投顾圣诞温馨礼，错过等明年。错过专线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韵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，帮助您不再望股兴叹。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立刻速拨02-2781-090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2781-0909。圣诞铃声响，礼物三个来，好礼一帮你出一半，好礼二开红盘起算，好礼三神秘礼物。韵达投顾圣诞温馨礼，错过等明年。错过专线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好，欢迎回到现场哈。台股今天是期货结算了哈，那指数目前是小涨了哈。刚刚我们上节目的时候还在这里啊，现在又慢慢下来了哈。其实空间也不是很大，不过今天有个特色就是量缩了。预估到收盘大致上是2400左右，其实代表什么意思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之前台北股市量急缩的时候，那个点在哪里？然后你注意看哈，那是2300嘛，跌下来反弹之后呢？这边走震荡，然后呢破季线之后稍微弹，然后说弹不太上去，买盘缩手就下来。那现在这个盘会不会造成说啊，台股在这边破月线之后弹一弹之后呢又下来？
好，刚刚我们已经花了蛮长时间跟大家讲空方讯号它正在加重当中。好，那这几天我也跟大家讲，这地方你要怎么样破月线，它会怎么破月线，那个转折时间点大概在哪里，关键点在哪里，那为什么会这样，好，我全部都跟大家讲过了，好，我就不重复了啦。好，你想要去了解一个盘势的发展，我是建议你啊，我的 YouTube 你有时候可以去拿以前的出来看，为什么？因为拿以前的你去看我现在跟你讲的东西是不是一样。好，有的时候很多人会想说要学什么技术分析了，我的技术分析可能跟你的东西不一样，因为大家有些人在骂什么技术分析，什么叫做技术分析，以后有空再跟各位讲。我每天跟你讲东西就实战教学了，如果说你要去跟别的老师学也可以了啊，问题是老师又解不出来，哎，老师都自己都做错了，你去学那个那种东西是没有什么帮助的啦。好，所以呢我还是建议各位保护自己比较重要。好，那我所有解盘的目的都是为了要赚钱，那到底这个盘现在怎么赚钱，我们来仔细看了。因为今天期货结算我刚刚跟他讲今天量缩嘛，那今天看起来卖压也没那么重。好，所以呢今天的指数部分，我在9点24分的时候我有建议我们的会员，我们做一月的，我在17500上下5点我去买进多单，然后有穿价17495到17500都很好买。好，那今天呢拉起来的时候我们就先获利一趟嘛，我原本呢，我10点16分试驾获利了，我原本是挂17590了，上下5点获利出清了，这也做得到了，但是因为今天期货结算我不去恋战了。好，不要为了那个120点算了，赚了有赚到就好了嘛，今天赚75点嘛。好，最近的盘是震荡比较大，我没有乱出手，我希望说我们稳稳的做，帮会员能多赚我们尽量赚。所以呢上个礼拜的时候呢我们有逢高空了，这一空下来之后我们有赚120点，在上个礼拜呢 在前一个礼拜呢我们也是逢高空流仓嘛，赚135点，那目前大概这几单加加起来大概都300多点了。好，我们慢慢再稳稳当当的再去赚这个点数。好，如果震荡大一点我觉得哇那个空间就大了，好，那个是机会啦，那个是时间点的问题。好，个股的部分呢我跟他讲过啦，你持股不要那么多啊，你会发现到齁，这段期间里面从10月14号台北股市10月15号开始谈嘛，10月14号我们开始进场去买嘛，但是我一直跟你讲说低档有买你拉高要卖，有没有？这些股票我都跟你讲啊，我低档有买我拉高都有卖，我低档有买我拉高我都卖，我低档有买我拉高都卖，那时候跟各位讲被动元件的股票也是一样，低档有买拉高卖，有没有？都是低档有买拉高卖，后面要帮你去抓轮动的个股，比方说日电贸也是一样的，那时候低档买拉高都卖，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就是因为这样子你的个股你的持股才不会一堆啊，每次盘势有问题的时候一堆投资人来找我，我每次看到一堆股票，我每次看到那个持股的状况啊都是一堆股票了啊，你这样的错误的状况你要一直延续下去吗？每次高点都你在套啊，高点都是一堆老师跟你讲他股票涨停板还要继续再攻啊，这样子你还在继续跟，哇天啊，头壳坏掉。我就说很多老师他并没有比你强嘛，盘都看不懂怎么会比你强，是不是？那现在你要注意什么东西，就是说这个盘我们刚刚已经解过，我说可能美股来到重要的支撑区可能会稍微荡一下，所以呢台北股市也很有机会什么这地方稍微维持一下区间嘛，稍微维持一下区间它会稍微走一下个股表现，可是你这样说情况之下你个股表现你不可能每一档都涨啊，所以我说现在这个时间点我们会员持股不多，我再只剩下2档左右而已啦，我们就去找那个低位接的股票嘛，如果盘真的不对我就卖卖掉就好，因为我们一堆股票获利掉了，那你现在反而要注意什么，有些个股在那个高档型的股票，你看有些个股一路在创低点嘛，是不是？有些个股要一路走来都在创低点啊，台股弹2000点哦，你的股票还在等解套哦。很多个股呢，如果盘一跌下，我说有些钢铁类股还会再创低点哦，你要注意哦，你不可能随便乱接哦。那很多个股到这个时间点，你就会发现啊，股票都涨不上去，是不是？所以有一些比较高位阶的个股，你该避的，你还是赶快避。这一句话嘛，快过年了嘛，你要一堆股票套在里面吗？啊，你自己去想一下了，整个盘势的操作跟未来的盘势的解盘是有关的，
那我是跟他讲啊，你就稍微注意一下，这个地方的风险跟七月比，我觉得没有比他低哦。好，因为是国际股市美股的变化的问题，好不好？那你认同我们操作方式的？公司有一个圣诞节的方案，有三大好礼。好，那你再打电话来问。好，有兴趣的你再打电话进来问，好不好？祝大家操作顺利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